我要是换新的，我就不用调了。可是我可能还要再点一些素材，像那个护肤啊，精力补充，160秒，我还差20座。克洛格倒是在找你，现在一起走，那个诺格倒是。要不你呢？没玩4小时。太搞笑了。是卢米，是吧？有掉。有没有变冷冻猪肉？凉了。有没有冷冻羊？有，那就有弄死。哪有是你在行的吗？是什么声音？鱼咪居然也会在这里出现，大陆是什么？你有没有看到鱼？哦，有了，我看到了，有一颗炸弹呢。到了。鹿，大半就是森林大火，甚至。高级瘦肉，梅花鹿，这是母的吧？公鹿角，然后那有静静的，超级。这里是王拉聂尔吧？王拉，这静静的超级，那就抓超级。你身上有妖精吗？有四只的话就会出来。还有身上一无三破二，还会出。哦，金密菇站，这里有金密菇。没用的话。因为我现在身上有钱，怎么用呢？来去哪？哇，大金独角仙好赞哦！算了，就这么干。我看看会不会有，没有事。没有，他不出了，算了，没有算了。上面胡萝卜之类的，有技能。刚刚我胡萝卜啊，就拔掉了。有胡萝卜，
能差不多，因为你东西会强化。中间也是最高的。调资。中间也是最高的。还可以再强化。哦，原来他要耐火冻结哦，这种难。没了。哎，行啊，我先强化超多东西。这场面很可怕，为什么？他就是这样啊。你的手大妖精强化，你就是漂他，要被他漂。就那样了，大家都已经习惯了。走走，这好像有龙音。这个不会有，龙花应该在前面。啊，露米。射他！射他！射他！你少一块钱，靠！我的电剑不值钱吗，卢咪？你给我一块钱是怎样，卢咪？卢咪啊，你真的是卢咪！卢咪啊，你真的是！那个地方还可以，这里有鸟蛋，然后有虫子可以抄，会有一只独角仙，然后这里有鸟蛋，两颗，然后那里有鱼，没有，我想打鸡。好了，我干了。鱼，炸弹进去。这条还有很多。OK， 然后啊还有，有，然后屋子下面还有不通。然后就是要这个才是最值钱的。一系列经历系列，等一下换机，我可以煮个饭然后换机，然后换机。不过我不确定还要再煮什么，因为包很满。我可以煮黄心，当然吃不了。差不多了，翻墙角的人。这里还会有鱼，看看，有，来丢炸弹，三条，这里还有一只，有，这里还有一只，两只，三只。差不多了吧，整个村子鱼都被我炸死了。三色鲤鱼，卡拉鲁鱼，三色鲤鱼。OK。哎呦，怎么那么高？我
我爬到地方了吧？我搞，爬到地方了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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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搞，爬
不行，我大客，没有，好爽哦！我把它梅花榨干净，好爽。为什么要烧梅花？ 大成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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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4243，4243，这个我要剪精华，0423剪精华，炸弹剑摧毁梅花，摧，0423大成功，这是大成功欸，超屌的，超屌的啦！ 成功，炸弹剑可以哦，成功了。没事啦，反正刚刚我拿到很多便宜，反正我刚拿到很多免费炸弹剑，我刚拿到10只吧，用掉2-3只也不为过。然后煮饭，煮饭就可以关台了，煮饭。 爽啊！你这死老太婆活该，可是我刚被鸡啄，真的很痛，被鸡啄。我要去，我可以去打我点逛一下。勇者必备行为，因为旅店死都不睡，死都不浪费钱。那你的鸭哈哈，我应该拿了吧？ 没有吗？这里没有鸭哈哈吗？有吧？没有。那这里的鸭哈哈在哪？ 啊，在这！是呀，在这！还有哦，靠腰，爬不上去！还有，是真的假的？发疯！坦白说，这还有，我也不知道在哪，真的发疯。 042，找一下好了。卡卡利克，ダルケルの守り、いつでも使えるぜ。还有6个。 有6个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在这里。第2个。 这是第2个，现在时间是0427，这是第2个，这是第2个，第2个呀，好，这是这区。
小坡上的石头底下。这区哦。然后苹果，不过掉下去。那一区，这个我要爬还是 OK 的。苹果。我要爬还是 OK 的哦。东西太多，我有找。哦，找到了，登山套。非主流走法。果然有，真的有，真的有，哪个神人研究出来的？九百大便，令人窒息。这是拉尼尔三道。这个是04295。这是第三个，令人窒息的呀！通念就这个门，这个要爬才可以捡吧？用弓箭射，这个我拿了，这个我也拿了。这个我也拿了，这个我也拿了，那我全拿了嘛，总共六个，12345，有呀，我那个卡卡利克村的呀已经全拿了，纪念一下。好，那我去煮个饭，吃个东西。我卡卡利克村的呀已经全拿了，是拉力尔三道吧。哇，这个声音真疗愈。青蛙，反正看到这有矿才跳下来的，不好跳了。有，我看到矿了。这个应该也是呀哈哈吧？这个怎么看都是呀哈哈！我操我操我操！这个怎么看都是呀哈哈！哦，这丫哈我已经拿了吧，他都出现在这里了，这就是有拿。这个人好像是位置讲好担心那个。呀！哦！哦，好贵，好浓，这太浓了吧！5万就比较厉害，再见。马路西，回去吧。
对，如果沿着哈哈利克的方向走，可是我方向感不好。没有。可是我方向感真的很不好。欸，独角仙。我就是火眼金睛，我就是看到独角仙。人数才能到 PTSD， 真的。就是看得到，就是捡得到。我们进来煮饭的。鸡。哦，是我帮那个人收完鸡之后，鸡又跑出来回归原位，很白痴，他为什么要帮他收鸡？他梅花烧光，好像是爽。南瓜就买光了，卖衣服的。欸，我还没有去逛杂货店，我认真想起来，我还没有去逛杂货店。衣服，剪都剪，剪，覆盖，好吧，我可以拿那个锅盖。